我都已经在作践我自己。我从出生开始到现在，就是在作践自己。郭碧婷嫁亿万豪门堆出黑眼圈，中国女星标配 P 图基本功。忘了我就没有痛，忘了你也没有用。将往事留在风中。那你小时代的南湘仙气美女郭碧婷已成往事了吗？哎，台湾出生有四分之一美国血统的郭碧婷，2020年嫁入险恶显赫的中国豪门，当向华强的媳妇儿，生了一子一女，不小心被岁月脱模。日前和老公向佐去多伦多影展，以一身黑的哥德风造型现身，乍看是没有问题，别有风情，但时间是怎么样爬过了我皮肤，只有我自己最清楚。看起来豪门不好混呢，网友说压力太大的样子变室内仆了，加油啊南湘！每个人都说我要采访，要采访，加到我跟谁了？可是你看到了吗？我都是什么样子？是说女明星高维修，当然要修片求漂亮，连素珠阿姨都把筷子修成软面条了，您怎么说？中国还有专门靠 P 图开滤镜鹊起的网红呢，哎，这就来一趟女星版的大陆寻奇。三立娱乐新闻好美哦，报道。